什么？亚马逊将有可能支持拍支付，我们可以使用拍在亚马逊消费。这期视频小轩主要跟大家分享拍的利好消息，然后小轩跟大家更新拍主界面更新。我们拍的黑客松活动将一直延续到9月5日截止。那为什么要延长黑客马拉松的时间？延长黑客马拉松上主网的时间会不会推迟？如果你第一次听到拍或者拍 Network， 拍它有可能会成为全世界的流通货币，它也有可能超越市值第一的加密货币大佬比特币。全世界已有200多的国家加入拍，目前已经有2100万活跃用户。如果是新加入的拍友，这里有几点大家一定要注意，不然你可能无法获得拍币。你可以去观看这个播放列表以了解更多。 OK， 我们进入今天的内容吧。前天国际大型电商平台亚马逊有消息指出年底支持比特币支付。那对于一些不知道亚马逊的观众，亚马逊是全球商品品种最多的网上零售商和全球第二大互联网企业。然后福布斯公布的2021全球亿万富豪榜，首富就是亚马逊集团创办人贝索斯。随着这条消息出来，轰炸了整个币圈，比特币也为此在极短的时间内瞬间涨幅10%以上。可是在昨天据 The Street 报道，亚马逊发言人否认了有关其将在今年接受比特币支付的媒体报道，也表示没有计划在2022年发行加密货币。可是亚马逊表示将会继续探索加密货币和区块链。 OK， 我们要明白为什么亚马逊不会支持比特币作为支付。那亚马逊之所以不会用比特币作为支付，是因为比特币转账速度不快，比特币速度太慢了。如果真的用比特币做支付，那需要等多久？快的半个小时，慢的几天都转账不到，这对乌企越来越是不理想的支付方法。所以虚拟货币如果有类似银行跨境支付这种快速结账模式，我相信很多人愿意使用，并且亚马逊也对无其他类型币种没兴趣。区块链、加密货币是现在和未来的趋势，现在很多企业公司愿意用虚拟货币，但是无奈没有一个比较好的币种让他们选择，交易困难、支付困难、开户困难、普及性低、难以大众化等这些问题，上次以太坊的创办人 Vision 在讨论会也提过。可是目前是没有一个比较理想的币种让他们落地实现，所以拍解决到这个问题的话根本无人可当。这就是为什么小轩我说亚马逊将支持拍支付的其中一点。区块链加密货币这个趋势，我们再看看拍就会明白创办人尼古拉斯月的东西是多么的厉害。目前看来只有拍接近那些资本家的理想东西，所以小轩我一直不认为这是一个巧合，或者说这是一个计划。虽然没有任何的确实的消息指出亚马逊会支持拍，可是大家可以想一想，为什么亚马逊表示将会继续探索加密货币和区块链？为什么是这个时间点？为什么说会继续探索加密货币和区块链？那么亚马逊是不是在等拍主网上线你？不管会不会一鸣惊人，我们加油坚持到最后吧。我们公照做，拍照挖，每一天重复一样的动作，直到上主网的那一天。另外就是一个亚马逊消息，比特币就涨了接近10000美金。大家可以幻想一下，到时候如果真的宣布支持拍了，而且不单单一家世界企业，加上递减的释放模式，也就是白皮书说的需求多于供应，那一个拍的价格是多少？大家自己想象。小轩我只能说，我们不知道的秘密拍年底主网都会一一揭晓。 OK， 我们看看今天拍主界面更新。其实这是一则传递给拍开发人员的资讯，所以对我们只是挖拍的拍友来说没太多的关系。那么小轩跟大家聊一聊这个更新。我们拍的黑客松活动将一直延续到9月5日截止。有些拍友就担心以为延长黑客马拉松主网也会跟着推迟。大家注意延长和推迟的区别，黑客马拉松延长并不代表主网会推迟，大家一定要搞明白。那么为什么要延长黑客马拉松的时间？很简单，想通过这个黑客马拉松诞生更多的生态应用，生态应用越多，拍就有了更多的使用场景。在拍启动主网的时候，拍就会越有吸引力，就能越快地实现拍友想要的那个想法。所以这个更新的计划既让开发者有更多时间来开发他们的应用程序，也提供了更多的活动和资源来促进他们的团队建设和应用程序开发。还有一个多月时间里，即将会有更多的来自全球不同地区的开发团队陆续向核心团队提交成果的。所以这次核心团队更新了黑客马拉松的一些日期和议程活动。那以下是团队参加黑客马拉松所需的步骤，小轩跟大家分享一下。第一个步骤，在头脑风暴应用程序上加入黑客马拉松。第二，如果你是一名开发者，请参加头脑风暴应用程序内的开发者测验，
已成为一名经过验证的开发者。第三，在头脑风暴应用程序中，提出你的项目或加入其他已发布的项目，并提出具体的应用程序想法。那如果你已经提出了一个项目，让黑客马拉松中的其他开发者加入你的团队，在头脑风暴中通过管理团队按钮审查你的团队的申请人。第四，一旦你准备好建立你的应用程序，请访问派开发者门户网站申请，并通过访问派浏览器上的 develop.py 获得你的派 SDK 凭证。第五，通过这个下链接访问 PISC 和文档。第六，通过以下方式提交您的中期进展报告。第一，发送二三分钟的应用程序演示视频到这个电子邮件，或者通过这个表格。第二，参加现场的 Zoom 会议，向核心团队介绍应用程序的进展。第七，提交你的最终项目和演示。 OK， 就像小轩说的，这个消息是给开发人员的资讯，可是如果你有什么好的点子，你也可以到头脑风暴提交你的想法或者点子。黑客松活动结束后，就会陆续有全球顶尖的开发团队在派浏览器中大显身手了，这必然也将会为派在年底主网之前吸引一大批全球的资本大鳄和一流的商家，这些都会为我们派年底即将启动的主网埋下很多伏笔。很多人都看不懂其中的商业逻辑，可是随着时间的推移，慢慢的就会变得越来越清晰了。到九月中旬开始，就会陆陆续续有更多的落地应用一一展示给大家了。派的生态应用最开始主要应该是以易货为主，易货派有的日常吃的、喝的、看的、玩的。生态应用越多，派就有了更多的使用场景。当越来越多生态应用被构建出来的时候，一个精彩的世界就呈现出来了。所以不要主网后，不要抛售手中的派，我们让派慢慢的具备使用和传导价值。当我们手里的派可以轻松的易货到你所需要的衣食住行的时候，为什么要多此一举把派易货成盘缠，再用盘缠去换你所需要的衣食住行呢？所以大家一定要好好的守着你手中的派。现在离主网还有不到五个月的时间，黑客马拉松的生态每日剧增，主网后各种各样的生态都将出现在派友身边。其实目前测试网各项指标均已经达到预期，基础架构已经基本完善，可以说已经达到了主网的条件，可是为何迟迟不动？其实这里面是有说法的。派最最核心的有两大方面，一个是技术层面，一个是生态层面。我们都知道派是公有链，不依赖于任何其他公有链，独立运营开发一条公有链，对于技术方面的考验是相当大的。但是目前为止，核心技术已经攻克，代码已经完全开源，所以技术层面不会是阻止主网的绊脚石。那么剩下的就是生态，大家已经有所耳闻，自从黑客松大赛拉开帷幕以来，正是标志着生态系统开始架构。目前各大 DAG 开发者正在全力以赴进行生态的搭建，他们的任务很艰巨，我们只挖派的派有耐心等待并继续挖派。大家一定要珍惜现在来之不易的派，坚持点闪电，价值也不是一天就可以打造出来的，要经过长时间的洗礼才能看见真正的奇迹。小轩，我相信年底主网将会看到各类生态百花齐放，我们大家一起加油。